清明的时阵爱食啥物呢？有的人是食润饼，亲像阮兜是食草仔粿。讲到这清明前后卖润饼，或者是润饼皮店家，大家是拢无用试试。不过，伫咧台湾各地头食润饼的时间，抑个方式是无啥共款的，带观众朋友做回来了解。用米粉、水、甲盐拿出来米粉册啊，抹伫炉仔顶，1时的时间，一领润饼皮就做好啊。即单伫清明节前后才有咧卖的润饼皮店啊，是在地40年的老大。头家讲，润饼皮要好搞，大细、厚度拢爱准则好势。阮咧切的时阵，爱甲煮落去，煮落去最终就是控制伊厚薄度啊。今日拍折起来的时阵，伊较 Q。所以伊家杀出来时阵，拢是整个很圆，就控制咱甲咱的面是拄好变大张。一张润饼皮会当变化出一种口味，无共食法的润饼糕，有人是买价食，有人是清明咧搞润饼。食食作家陈静怡表示，为润饼糕嘛当看出台湾移民文化混食。在南部是拢是清明节即个前后咧食的，若是台湾北部买价的时阵咧食这润饼，所以讲咱食润饼的习惯嘛是会当翻转去看即个原乡伊是安怎咧食的。像东安伊是伫旧历的2月初2、10月初3甲冬节这3天因咧食润饼。像福州为立春一直食到热天，所以包的是即个道菜。作家陈静怡表示，润饼糕对移民的脚步传到台湾甲其他的东南亚国家，润饼糕也伫台湾落土定根。除了到菜色、到肉，嘛有包乌鱼子、红地豆，甚至阁有到土豆腐甲冰的食法，发展台湾味的润饼糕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